原标题，告清老照片，慈禧和晚清公主贵妇们。现在网上流传的诸多有关慈禧本人的照片，都是出自谁手的呢？此人就是玉君临，玉德林的哥哥，号称大清皇宫的首位御用摄影师。君临的父亲是玉庚，清朝三品大员。玉庚曾带着儿子君临及两个女儿德林和荣宁出使日本及欧洲各国，这一家子生活比较西化。1903年春，德林回到北京，并和妹妹荣宁一起被慈禧太后选中作为御前女官。德林公主长相不错，精通八国外语，深受慈禧的喜爱。德林和荣宁对西方的拍照都习以为常了，但慈禧老佛爷一开始并没有接受，于是他们自己充当模特，让哥哥君临为他们及其他的贵妇人拍照，并把这些照片拿给慈禧看。慈禧看了之后非常高兴，并特别指示就算君临拍得不好也不用担当罪责。就这样，君临进宫为慈禧、光绪及其他宫女们拍下了珍贵的照片，这其中就有慈禧本人扮成普陀山观音大士、大太监李莲英、崔玉贵扮成观音身旁的护法的经典照，慈禧老佛爷正在专心的照镜子崔玉贵，二总管太监与李莲英是同乡。德林公主，你觉得长相如何？荣宁君临的女儿袁大奶奶，内务府大臣庆善之女，慈禧内侄德元的妻子，荣玉，光绪的表姐，后来嫁给光绪帝。这样的李莲英你见过吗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